5点来客运站坐去往哈尔滨的大客车，下雨了，大概是饶河是4点多钟下的，现在呢雨小一点了，上车准备直达哈尔滨。今天车上的人不算多。出了饶河时间不长，天就晴了。现在已经到金山服务区了，下来上个厕所，溜达溜达。距离哈尔滨还有将近500公里，我估计啊，客车呀还不得再跑5、6个小时啊。饶河到哈尔滨的总里程是750公里左右，而从饶河到最近的千鸟湖高速口应该是70、80公里那个样。全程正常这种大客车跑下来应该在8个半小时左右吧。这一趟要出个远门，要去上海，第一站是哈尔滨。我王哥还有我财哥都在哈尔滨呢，我们在哈尔滨汇合，从哈尔滨呢去鞍山，辽宁鞍山。之后呢，王哥他们回来，我呢从鞍山继续前往上海。我在上哈尔滨站车，我看看啥情况。哎呀，到哈尔滨站了，到哈尔滨站了。往老乡的目的地开来，不知道能不能实现。老赵他俩超着到老乡过吧。这一对。我好像一共今天晚上不走，明天。下车了，现在在安发桥附近呢。刚才那场大雨啊，是在哈东高速口下面不远一点，那雨那个大呀，嗷嗷大呀。低洼路面积水最深的地方都能达到20-30厘米了，难道是跟我来有关系吗？应该不能吧，我应该没那本事啊，是不是？行了，朋友们，本期的视频到这里了，咱们下一站大概明天或者后天去鞍山，看看到鞍山还能不能下雨了。再见了，我要去找我。